女孩在手术时隐约间感觉自己被侵犯，医生似乎察觉到了女孩的担忧，随后向她解释那只是麻醉后的错觉，并建议她尽快洗个澡放松一下。回到家后，优拉依旧感到心神不宁，脑海中不断闪过一些不好的画面，她害怕极了，仔细观察当时穿的衣物，坚信那不可能只是药物引起的幻觉。优拉不敢相信自己经历了什么，她带着自认为有用的证据，决定前往另一家大医院再次进行检查。医生也确认她身体有异常，女孩感到了前所未有的绝望。很快警察赶到了医院，尽管根据报告显示她确实发生了关系，但优拉身上并没有被暴力过的痕迹，甚至连一点淤青都没有。可优拉的脑海中始终闪现着不好的画面，无论她如何解释，警方仍然难以相信。毕竟那位男医生在当地已经工作了十几年，平时乐于助人，积极参与慈善事业。尽管警方用人格担保医生的人品，但出于对职责的敬畏，他们决定先立案调查。女孩不仅遭到了侮辱，警方也都不相信她，连她的家人也表示怀疑，他们甚至咒骂女孩是看中对方有钱。但优拉坚信，只要警方能够获取对方的 DNA， 就可以证明自己的清白。然而她把事情想得过于简单，胖警察很快找到了医生，但两人的关系显然有些不一般，一上来就关切地询问医生的情况，没想到医生反应竟也如此之大，他简直无法相信自己的病人会对诬告自己。为了排除怀疑，医生讲述了事情发生的经过。那天晚上，女孩和男友大吵一架，结果不慎伤到了手掌。正当医生为男友检查伤势时，优拉咆哮着冲进了医院。为了不让她干扰其他病人，医生不得不先放下手中的工作。但女孩看到自己受伤，惊恐万分，而且身上还散发出浓烈的酒味。为了更方便地为她清理伤口，医生只好给她注射了镇静剂，却没想到事后对方居然反咬一口。结果胖警察表示需要医生提供 DNA 时，医生却表现得更加气愤，认为这是对自己的羞辱，随后以今天患者太多为由，让胖警察稍后再来。胖警察随后又走访了医院的护士，也证实了医生所说的是事实。他们还从优拉的同事那里得知，那天晚上她确实与男友大吵了一架，双方都因此受了伤，种种情况都证明了医生的陈述是真实的。随后胖警察又找到了男友，证实了情况。而医院这边，医生却暗中抽取了一罐血液，并让护士为样本打上标签。胖警察早早地在门外等候，在他并没有在场监督的情况下，医生直接将血液样本交给了他。胖警察表示，你抽血时我需要在场。不料医生反问，你不相信你的私人医生吗？听到这，胖警察出于对他的信任，收下了血液样本，而且如果对方不同意提供，法律也不能强制执行的。警方连夜对样本进行了比对，结果正如他们所料，两人的 DNA 完全不匹配，没有人会相信这位善良的医生会无缘无故侵犯一个女孩。胖警察在优拉去学校的路上，故意当众公布了结果，诬告医生的事情被所有人知晓，优拉瞬间名声扫地。他不明白，明明自己是受害者，却反而成为了受到歧视的一方，这件事也成为了小镇上人们闲聊时的话题。为了证明自己的清白，优拉愤怒地找到了胖警察的上司，他不相信那份检查的结果，更是对检验过程表示质疑。为了避免优拉在这里胡闹，上司联系胖警察，询问他医生抽血时他是否在场。胖警察表示没有在场，但他可以为医生保证。优拉一听火气飙升，这说的是人话吗？这不瞎扯淡吗？不料胖警察反过来斥责优拉，怎么能把一个可敬的人拉下水。可不管怎么说，这显然警方没有按照流程办事，因此他们再次来到医院，上司亲自找到医生，希望他能再次提供样本。令人意外的是，医生果断同意了，并当着上司的面让护士抽取了血液样本。随后医生又找到优拉，请求他不要再诬告自己。很快整个小镇的人都知道了这件事情，他们不仅认为优拉是个坏女人，还在网上对她进行谩骂。警方也很快有了结果，第二次的样本依然不匹配，也就是说医生根本不是凶手。由于这次是上司全程监督，他不再相信优拉说的话，甚至认为他图谋不轨。优拉也不敢继续辩解，因为如果继续追查下去，上司就会认为他是在诬告，要求这件事情到此为止。优拉伤心欲绝地来到超市，他受到了陌生人的白眼，收银员甚至拒绝让他购物。无奈之下，优拉只能离开，将自己关在房间里，完全失去了自信。长时间的精神摧残使得优拉终于崩溃了。女孩只是手上有个小伤口，医生却给她打全麻。事后女孩发现自己被侵犯，可警方却查出 DNA 与医生不匹配，认为她在诬告医生。全镇的人都对女孩冷眼相待，女孩的父亲看不下去，决定带着家人离开这个城市。女孩优拉在新环境下开始接受治疗，但她仍然坚信那晚医生侵犯了自己。片刻的画面不断在脑海中浮现，导致她每天饱受精神上的折磨。然而医生却过着纸醉金迷的生活，仿佛一切从未发生过。在积极治疗一段时间后，优拉终于有所好转。尽管父亲相信女儿，但警察的检查结果不会说谎，父亲希望她能够重新开始生活，日子也似乎回到正轨。就在这天，她和哥哥聊天，不成想对方不但没有安慰她，
还说她又不是黄花大闺女，而且人家是声名远扬的大医生，就算真有点什么又有什么损失。这番话瞬间刺激到了优拉，明明自己是个受害者，为什么所有人都对她指指点点？不仅是哥哥，而且妹妹也是这么认为。这天妹妹在外面玩耍，邻居的女孩问起为什么他们搬到这里，妹妹居然说是因为姐姐做了错事。这句话深深伤害了优拉，她决定重新证明自己的清白。于是她独自回到小镇，希望警方重新审查当年的案件，却被告知案件已经结案，除非有新的证据，否则不可能重新审理。为了收集证据，她花费巨资聘请了一名私家侦探进行24小时监视。接着她找到了医生的助理，想必对付肯定知道一些秘密。优拉告诉助理，医生对自己做出这种事情，或许有一天他也会对助理的家人或者姐妹伸出魔爪。经过一番洗脑，助理被优拉说服，偷偷从医院偷来了病历，里面都是有过住院记录的女孩，他们全是来了一次就没有再来过的。直觉告诉优拉，这其中一定有问题。为了找到新的证据，优拉按照名单上的地址逐一拜访。可当他说明来意后，这些女孩们立刻变得面色苍白。这些人不仅声名显赫，还有幸福的家庭。对于优拉的猜测，所有人都避而不谈。与此同时，私家侦探借口看病的名义，成功拿到了医生的口腔唾液。他小心翼翼地取下证据，然后立即进行了比对。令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是，由于唾液与胶水混合，他们无法得出任何结果。为此，侦探又找到了医生的助理，希望他能提供医生的体液，但显然他低估了女人的恋爱脑，他们只能采取更为卑鄙的手段，撬开医生的车，在上面成功找到了医生曾用过的唇膏，可在离开时不小心按响了喇叭，惊动了正在休息的医生。幸运的是，他们的努力得到了回报，样本与之前的证据完全匹配。优拉拿着报告找到了警方，警方却对结果存在质疑。见优拉如此执着，还是决定给他一次机会。他们找到了当地的检察官，虽然现在能证明两者匹配，但由于属于非法获得，根本就不能当作证据使用。没想到医生并没有拒绝警方取证，可这也给他带来了生活上的困扰。为此律师特别强调，如果第三次取样依然无法匹配，那么从那时起，警方将无法再以同样的罪名去打扰医生，甚至还必须要求优拉公开道歉，也就是说这个案子将会永远结案。他们显然有着充分的底气。医生甚至主动解开了衣服，当法医准备抽取手掌血液时，却被律师阻止，因为这可能会损伤他的手部神经，对于外科医生来说简直是噩梦。在两人的强烈反对下，只能从他的胳膊提取。但令人惊讶的是，一针下去竟然没有一滴血，法医以为是针管出了问题。好在更换了针头后，终于通过合法途径成功收集到了血液样本。这次警方一刻也不敢耽搁，开始对样本进行分析，然而结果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依然没有匹配成功。尽管这次取样过程没有任何问题，优拉根本不相信警方的说辞，他认为这一切都是医生的阴谋。优拉气冲冲地追上医生，却遭到律师的死亡威胁。看着医生嚣张的眼神，优拉彻底崩溃，但他根本不知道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，接二连三没有匹配成功，这让医生心存侥幸，半夜来到了医院，声称要亲自巡视一个病人，随后径直走向一间病房，看着里面熟睡的女人，医生缓缓推开了门。第二天警方还在一头雾水时，却听到了一个意外的惊喜，突然有一名女孩到警局报案，也声称自己遭到了医生的侵犯，医生利用职位便利侵犯女孩，女孩拿着残留物到警局报案，可警方接连三次抽取医生血液样本， DNA 都匹配不成功，这让警方一头雾水。不料又有一名女孩到警局报案，同样声称被那名医生侵犯，这突如其来的转折让警方有些意外，但现在的问题是根本没有证据。检察官希望优拉能当庭指认医生，因为现在有两名受害者，他们可以将民事诉讼转为刑事案件，而那名女孩恰好就是昨晚住在医院病房的那个人，但她只有模糊的记忆，体内没有任何被侵犯的证据。很快警方逮捕了医生，当他被戴上手铐时，还不知道自己被抓的原因。这次法医没有再选择抽取血液，而是提取了口腔粘液和头发。医生显然有些慌张，他的表情也不再淡定。在经过法医的分析后，样本终于成功匹配，但目前只能证明两人之间有过关系，无法证明优拉是不是自愿的。优拉觉得荒谬至极，这跟证明他是优拉本人一样无语。很快就到了开庭的日子，优拉受到律师恶毒的指控，不仅侮辱了他的人格，还抓住了他的弱点一顿羞辱，让陪审团认为优拉是个不检点的女人。面对警方提供的证据，医生也不再否认，他声称为了保护自己的家庭，同时也是为了保护优拉的名誉，两人是自愿发生的关系，主要还是优拉多次勾引自己，他才没把持住。在面对血液伪造的问题上，医生也没有回避，因为自己是高富帅，周围有许多追求者，因此经常会遗失使用过的小雨伞，为了避免受到不法分子的威胁，他将别人的血液注入进皮管，
然后在胳膊上切开入口，再将管子精确地覆盖在血管上，目的也是为了保护自己和家人。所以不管多少次取样，抽取的都是别人的血液，这只是不想让那些心怀鬼胎的女生得逞。随后还说自己作为一名医生，就是为了给人类同胞服务而存在，所以自己才要照顾好自己。很快陪审团做出了判断，关于性虐待指控，使用有害物质来犯罪，我们认为被告 guilty。在长达一年的漫长岁月里，优拉始终没有放弃，她的勇气和决心最终让凶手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这部电影是根据1992年一起真实事件改编，现实里那位医生一直没有更换假血管的血液，多年后抽血发现很难抽出来，最后抽出的是粘稠的老血，才开始让人怀疑。直到1999年，该医生以性侵、妨碍司法公正罪、施用有毒物质三项罪名被定罪，被判处监禁6年，